好，来看这最新消息哦。许多新人今年是赶搭民国100年百年好合的结婚热潮，但是呢，现在婚友社被发现，这个会员制度常常让许多人缴了钱才发现不如预期所想象的，甚至标榜全是医生、工程师，甚至空姐等等身份的婚友社也大有问题哦。好，消基会呢今天上午做出了一个最新说明，我们连线交给记者雅婷。消基会今天早上针对国内网络婚友社进行了许多调查，发现调查的9家网络婚友业者在个人资料保密与退款条例上都有许多的不合理处，已经违反了消保法。各自的部分呢，我们认为说在调查的发现，如果说他有保证说不泄密，但是呢如果说他没有一个保证的机制，那这样的部分应该是违反我们消保法里面的一个保证的条约，那这个部分我们认为说业者他必须要提供说他不泄密的一个状况。这些业者包含了相亲银行、月老银行、速配网、爱情公寓、爱在线上与恋爱巴士等9家网络交友网站，而其中付费3日后不得退款的入会限制已经违反了消基法第19条7日内可退款的条例。而更夸张的是，大部分业者在会员个人资料保密上虽然已经注明有设立隐私条例，但却在后面加注了若有广告主连结个人资料将不加密。许多业者常常忽略掉，等到个人资料外泄时却发现网站上并没有设立客服电话，全部都是云端作业，这对消费者来说实在是非常不利。我们将镜头传给棚内主播。